接下来呢，进行了就是摔出界外，大家都看到了，根据臂章不同的颜色啊，现在加入了两位现场观众之后，已经组成了三支队伍了。一会儿你们将会来到这个范围当中。摔出界外，游戏规则：运动员和助理使者各带一名观众，组成三组。所有参赛者在听到音乐之后开始舞动，在音乐停止之后开始往外摔人，每次淘汰一人，留到最后的一组获胜。各位，摔出界外第一轮，音乐起。音乐停了，加油加油加油！哦，哎哎哎哎哎哎，已经出来了，停！第一轮结束。没想到这位巴西的姑娘这么快就被推出来了，所以看得出来，孟雪和亚军在里面，杀气还是非常重。各位，第二轮音乐开始。这个时候孟雪有一些纠结，因为她只有一名队员了，怎么办？会有什么样的策略来应对？啊，刘维，刘维撑住。发生了什么？两个人从后门出去了。但是很遗憾的是，从前面出来才算出局呢。那他俩不算吗？对呀，走后门不算吗？不算啊。哎，跟你讲，但是被两位奥运健儿推出来，我觉得也是特别幸福的。好荣幸哦，他们两个腕力都好强哦，我觉得我身上都紫了。好，马上来下一轮啊，第三轮音乐开始。这个时候亚军的这队成员呢是完整的，但是另外两队会不会形成联盟？开始了，桌队厮杀，桌队厮杀。哎呀，天哪，你还记得是被谁推出来的吗？一片混乱，眼前什么都没看见，就已经发现自己站在圈外了。你们这组实力太强了，我跟你讲，这组真的是，主要是这位外国友人，嗯，那抓着他不放啊！兄弟，你是干什么的？这谁？我练举重的。他说。哦。哎呀，太厉害了！通过这么多游戏的环节呢，真的是让我们感受到了赛场之外他们身上别样的一种欢乐和这个年龄特别对应的一种状态了。